中共中央政治局前常委周永康遭起诉。在此之前，他所代表的石油帮、秘书帮及利民来的亲近人士，亦有不少相继被调查或起诉、判刑。近日，大纪元获悉，中共内部已经限制省部级高官出国，不准办投资移民，而且在组织学习各种内部文件。中共内部政治气氛颇为紧张，显得很不寻常。随着今年第一季度制造业、房地产等行业的持续下滑，内需整体延续疲弱走势。金融机构预计，今年第一季度中国 GDP 同比增速将继续回落。知道掺假的黑心食品不稀奇，在大陆还可能遇上假学校、假银行、假庙。生活中处处有假，让民众必须花更多的时间精力来查证辨伪，就近连带让职业打假人有了生存空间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